事情巨兽长得也不恐怖，千万别在深夜刷到。这是我们现在看到的鲨鱼，但在2000万年前长这样。这是我们现在看见的大象，但在冰河时期长这样。这是我们现在见到的老鹰，但在700年前长这样。这是我们现在见到的猫，但在100万年前长这样。Older, but older. 这是我们现在见到的鱼，但在几亿年前有种鱼长这样。这是我们现在见到的鸟，但在几万年前有种鸟竟然可以直接秒杀剑吃。这是我们现在见到的树懒，但在10万年前长这样，体型堪比大象。这是生活在6000万年前的苍龙，真是太恐怖了。视频最后，你能猜出这是什么动物的祖先吗？知道的评论区打出来。这些动物长大后有多搞笑，特别最后一只，这是我们见到的尖尾松鸡，但求偶是这样的。这是可爱的小猫咪，但它走起路来是这样的。有请潘周丹。潘周丹，29岁，硕士毕业于苏黎世联邦理工大学。这是可爱的小鸭子，长大后这是准备去进京赶考吗？我就是这条腿，这条腿最让你摆，走起路一定要摆摇摆摆。这是呆萌的小羊羔，长大后简直走出了国际名模的样子。I wanna hold them like they do and take the
小时候的棕熊，没想到长大后这么搞笑。这是小时候的白头海雕，但长大后我刚去大意了，没我闪叫闪，他突然袭击我，突袭啪，一个右边啪，一个左正蹬啪，一个跳点点的位置没打开，耶哇。这是可爱的小短腿柯基，走起路来但长大后玩你玩你玩你你你玩你你你我们来我们来我们叫一声，我们来我们叫不要皱着眉，我们来我们来我们叫一声。这是小时候的企鹅，但长大后这是强壮的银背大猩猩，没想到这么丝滑。最后大家一起猜猜这是啥玩意，我看了半天认识没看出来，知道的评论区告诉我。这些水中巨兽长大后有多恐怖，特别最后一只，千万别在深夜刷到，这是小时候的金鲨，但长大后这是小时候的灰鲸，但长大后是小时候的座头鲸，但长大后这是小时候的鳄鱼，但长大后这是小时候的大白鲨，但长大后小时候的剑鱼，但长大后这是小时候的如艮，但长大后这是小时候的海中霸主虎鲸，但长大后这是小时候的蓝鲸，但长大后最后大家猜猜这是什么章鱼，知道的评论区告诉我吧。这些鱼儿长大后真是太美了，特别最后一只，快艾特你对象一起来看吧，这是不仅能在水中游还能在天上飞的六眼飞鱼。这是呆萌的蓝瘦金鱼，没想到踢起球来这么溜，估计国足还没这两下子吧。这是小时候的蝴蝶里，长大后简直美如画。我好像独自站在那三尺红台，等你来为我喝一声倒彩，赐我一场相爱，你又匆匆的离开，赐我一场痛快，怎生我迟迟难释怀。天使配神仙，简直就是天仙配，快看有多美。在这里祝大家新的一年里鸿运当头，前程似锦，万事顺足。这是小时候的雷鱼，长大后简直帅的一品。Lover, on,
watch me until I can't breathe, shaking, falling onto my knee. 这是小时候的泰国斗鱼，长大后真是太美了，快艾特你对象送你一只。It's beautiful life, 遇见你是没例外。It's beautiful life, 想蒲公英浮动心海。这是一只就要我一天工资的龙鱼，长大后真是太绝了。What you know about rolling down in the deep when you最后问一下大家喜欢看什么动物，记得评论区告诉我。这些动物长大后叫什么多恐怖，特别是最后一只，可是我们小时候的阴影，可千万不要在深夜刷到，这是小时候的驴，长大后的叫声真是太小了。这是小时候的天山獒犬，长大后叫声真是太压迫了。这是条腿白鲸，但它的叫声是这样的。这是小时候的海豹，但长大后这是我们平常见到的猴子，但有种猴子叫声是这样的。这是小时候的八哥，长大后竟然会说人话。你是谁？这是小时候的白虎，长大后叫声好凶猛。这是小时候的白狮子，长大后叫声好恐怖。这是我们见到的鲸鱼，但它叫声毫无神秘感。这是你以为的白头海豹的叫声，其实它的叫声是这样的。这是我们见到的赤尾，快看叫你波斯鸡面粉。最后大家能猜出这是什么动物叫声吗？这些动物长大后有多帅气，特别最后一只简直太震撼了，这是小时候的喜鹊，长大后简直没文化。谁家的纸总鸟儿成双对，蝴蝶翩翩飞，月色独影窗就只剩一缕，一次都不会回。这是小时候的火烈鸟，长大后真是太帅了。彩绘月亮它令人昂，你才是不及自己欢的梦想，你不管是热而飞扬才看得见远方。这是小时候的丹顶鹤，长大后真是太坚强。我好像独自站在那三尺风台，你来为我喝一声大理财，你又匆匆的离开，自我一场痛快，爱上我只是你的伤害。这是小时候的丑小鸭，原来童话里是骗人的。是我面对荆棘，你很宠你，我不喜欢你的摄影机，你的神秘。这是小时候的白鞋，长大后真是太漂亮。我说你别沉默，所有红你追我，我求你。这是小时候的白孔雀，别看我小时候丑，长大后的我漂亮。这是小时候的孔雀，长大后如凤凰羽服装。这是小时候的子孔雀，祝大家子期东来，魅力倍增。这是小时候的蓝孔雀，但长大后。这是小时候的绿孔雀，但长大后。这是小时候的粉孔雀，但长大后。最后一起来看看七彩孔雀开屏。